哪儿有个手机在响？哎，这怎么有个包呢？这么粗心大意。喂，你好。你好，是你捡到我的包了吗？是啊，我这是看到有个白色的小包。哦，那就是我的包，你在那儿等我一会儿，我马上到。啊，行，我就在这个。哎，怎么地址都没问，他都挂了呢？这家伙这么粗心大意。我天，这还有2万块钱呢。行，等会儿他吧。哎，帅哥，是你捡到我的手机了，好包吗？你怎么来这么快呀？我就在附近呀。行吧，行吧，来你看一下啊，把它解一下锁，证明是你的。来看一下，面不解锁，是我的吧？以后可得小心点了，这没摄像头，万一别人捡走了是吧？直接提溜走了，这里面还有钱呢，你自己看一下，知道吧？没事，我就先走了。又咋了？我看见少了东西没有啊？哎，啥东西啊？我又没动。还你没动？我包里面明明放的是4万块钱，怎么少了2万啊？不是，我拿出来看就是2万块钱，哪来的4万块钱呀？少跟我废话，是不是你藏起来了啊？不是，我藏什么藏啊？不是你我什么？哎，这不是2万吗？这钱是我的，大姐，你搞清楚。什么是你的？我跟你说啊，早上我包里面明明放的是4万块钱，怎么现在你还装在口袋里面，还说是你的钱？这个钱是我要给员工的爷爷在医院的救命钱，人家现在正在住院要等手术，知道吧？这真的是我的钱。少在这里给我编故事，谁说是这个钱是你的？不是，我现在是看出来了啊。刚才打电话你地址都没问啊，你的啪啪啪直接就过来了啊，1、2分钟不到，我深度怀疑你是不是躲在这附近哪个角落，你就看着这一幕了啊？是不是跟我下套啊？谁给你下套了？我跟你说啊，如果说有一个人说这2万块钱是你的，那么我双倍给你，信吧？不是，你还让我证明？那肯定要证明呐。你是看这个地方没有摄像头是吧？哼，我告诉你啊，美女。本身这个社会现在做好事已经很难得了，是吧？本来好人就难做，你这么干只会让好人更心寒。你再加上是吧？你不管说有没有摄像头，但是我始终相信一点，是吧？人在做，天在看，公道自在人心。你要证明是吧？那我就给你证明看看啊！我要不把你这种人绳之以法，还会有更多的受害人。来，屏幕前的家人们，请你们帮我证明一下，这个2万块钱是我的，我要给员工的爷爷要去给他们交医院费的，知道吧？他竟然诬陷我这个钱是他的，而且还怀疑是我拿他的钱啊！我深度怀疑他的下钩子下套，好吧？请你们一定要好好的帮我证明一下，谢谢大家了。好人一生平安，咱们不能让好人心寒呀！你等着瞧，我看谁敢跟他证明，我把他手指掰断。